雀博士，你的药水让蓝哥哥变成一个油腻猥琐男了，你要负责。啊，我还以为你们女孩子都爱听土味情话呢。哎，没事儿，反正那个药水的效果现在也差不多消退了。消退了就好，人家才不想听什么土味情话呢。其实啊，我就是想知道蓝哥哥心里到底有没有我。嗨，早说嘛，心灵药水儿喝下之后，你就能知道蓝的心里在想什么了。嗯，那我就再信你一次。唉，之前不知道为什么控制不住自己，对小鬼说了好多无理的话，他一定很讨厌我了吧。蓝哥哥，小鬼你回来了，之前的事对不起。小鬼，虽然我不善言辞，但我一定会好好守护你的，往后余生请多指教了。蓝哥哥，小鬼不会被我气哭了吧？我就知道你最好了，往后余生请多指教啦。请多指教，小鬼。